走吧，走吧，为自己的爱找一个家。在经过几次相亲失败后，我也怀疑我的择偶标准是不是太高了。身高不用太高，瘦一点就好，最好还能跳一段舞蹈。我把我的标准发给了媒婆，媒婆很热情地告诉我，明天下午2:50见。第二天，我准时来到了约会的地点。我看到马路对面站着一个女孩，个子不高，也不胖，但是她应该不会跳舞，所以应该不是她。花腿残红，清性小，多情却被无情恼。她这么一跳，似乎让她占据了道德制高点。少年不识愁滋味，爱上层楼，爱上层楼，为赋新词强说愁。而今识尽愁滋味，欲说还休，欲说还休，却道天凉好个秋。曾经有一份真挚的爱情摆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，直到失去后才追悔莫及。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，我想对他说一句 Hello 你好，欢迎收看开车大神。